为我是在这边长大的，那真的很感恩，就是说，出了社会之后，用我们的能力来去回馈，在地抚养我们长大的在地的老人家。那这一次谢谢我们救国团，因为说实在，老人真的是很需要，尤其是你们现在送的这个拐杖跟尿布跟奶粉，这是比较在山区是比较缺乏的。我想需要这样物资的这个乡亲跟偏远的这些部落，还很多，应该也不是只有我们蔡家部落，我也希望都可以分享到各个部落。我们救国团本身的宗旨就是教育、关怀、公益的部分能够持续，然后用我们的力量来去抛砖引玉，来去影响身边的人，跟我们一起做爱心，让那些需要我们的人得到更多的帮助。